兄弟们啊，出来这么多钱，重头戏总是在最后。珠海航展就是为了它才来的。有实力的朋友们准备好，我要准备上链接啦！凑这阵势，你引别人的媳妇儿来谈恋爱，混在人群当中真安全，根本没有人发现。要是这里边一个人给我1块钱，我当场就能拥有85000元。上来就看出这个飞机在炫技，吃双入队啊，歼20加歼20就是歼40，你就别管了。你看他飞的也很帅气，但是我不认得这个飞机，有认得的可以在评论区科普一下。这个大呆呆没有出现在你眼前的时候，你真的不知道呆呆有多大。当然他左转没有打转向灯啊，这肯定是他的不对。你这姿势倒是还挺帅的。哎，你3个在这个飞机啊，那个可确实没法配了。一家人整整齐齐的出场，哎，你看这多了些漂亮。飞机的世界呢也分主次，你看拉红烟的他就是 C 位呀。吱嘴来了，我不说话了，你听那个空气爆炸的声音上瘾。好不容易也占了个好气氛啊！我拿望远镜看的是更爽，但是配不成手机。站第一排有啥好处？你看，就是这好处。倒车请注意，哎，倒好之后开始往下飞了。据说中间那个是徐峰灿开的，但是我也没看见人。开饭喽！这还是其中一个饭堂，还不是最火的点儿，就记成这样子了。35的真功夫吃上了啊！这是飞机的翅膀吗？哦不，这是母亲的怀抱，这是祖国保护人民的翅膀，安全感满满啊！看看地面的静态展示，不要放过任何一个细节。这灭火器说了，你太高看我了，这导弹的火是我能灭掉的吗？我压力很大呀。我全程都是拿手机拍摄的，不是很清啊。网上有很多高清的视频跟图片，但是我想说，你看再高清的图片，但是你不在现场，依然无法感受那种震撼。就一个最简单的，连大小你都无法真切的感受，所以身临其境这个词还是有道理的。你看，来把这个头疼都给我闻到身上。打虎亲兄弟，上阵父子兵。你看，哎呀，这水把兜能打仗不能啊？还是3个字。你虽然笑是笑，但是饿着的，你是啥意思？哦，上战场抓俘虏用的。武器馆里说好多这样的大呆呆武器啊！你看这个导弹打在人身上，还不得青一块紫一块啊？你看这么重型一个机枪打在人身上，你说人能不疼？还有这些炮弹打在人身上，那还不得伤筋动骨，一杯钱好好歇一歇？还有这机枪是吧？这些大东西我肯定承受不了，但这2个碎把兜我拿一下，我一声都不吭。光看这个刺我就知道他要孤注一掷，哎，被他的鸟窝看上只有一个刺4。李叔的展馆太多了，光我就看出12个展馆，我时歇我是站不通了啊！但这个展台别人都是飞机，这个人耍手机，而且啥都没有摆。最后给大家看一个福利，哎，碰着央视的主持人了。再告诉大家一个重要的信息啊，这里边的可乐卖3块5，很良心，很合理。